史坦顿获生涯首座 MVP， 资料照 USA Today Sports。体育中心综合报道，俘获生涯首座年度 MVP， 肯定马林鱼球星怪力男史坦顿 Giancarlo Stanton， 却很有可能因球团预算考量投奔他队。史坦顿坦言自己的状况特殊，他母队能把握机会确实整顿投手战力，对于自己的未来则是毫不担心。史坦顿本季扛出生涯最佳59轰，佐伊总分302分险胜红人球星沃托 Joey Votto 的300分，抱回生涯首座年度 MVP 奖项。然而马林鱼早在基特团队接手后已多次言明必须删减球队预算，并与有天价大约在身，成为球队心思重担的史坦顿商量，每每指出多队都有意争取史坦顿入队，但进展如何尚未明朗。谈到球技表现出色却要面临转队抉择的特殊处境，史坦顿表示对他而言现在的状况和感觉都非常有趣。马林鱼是他唯一待过的球队，但他能理解这是生意的一部分，既然球队新老板想这么做，他们会试着拟出计划应应。马林鱼准备送走史坦顿，资料照法新社。史坦顿透露其实自己倾向留在马林鱼，由衷希望球队能有具体作为，彻底完全的整顿投手战力，而非只是稍微处理状况，但他也无法完全确定球队是否打算如此运作。对于未来可能的新东家，史坦顿说，老实说我现在还不确定，我知道所有球队都很有钱。史坦顿于2015年与马林鱼签下13年3亿2500万美元，约新台币98亿元，天价大约，写下美国职业运动最昂贵纪录。余下合约还有多达10年要走，且史坦顿拥有完整不得交易条款，2020年后有权跳出合约，金手套、英镑奖、入选明星赛、年度 MVP 等都有额外奖金可拿。史坦顿透露自己比较想续留，资料照法新社。